欢迎收看小婆汽车资讯网，我是当家车手阿娟，接着为各位带来本周的车坛快报。首先，第一则新闻：2022年开始正式进入全面七期的时代。如果车辆排污测试没有通过最新的规范，就没办法在市场上贩售。而台铃在今年陆续推出新款七期车型 Saluto、Switch 先后升级七期，而 Suzuki 旗下的隧道王者 Next 也终于在本周推出七期车型啦。而这次升级七期在配备设计方面都维持原样，但是新增了2款新车色。新车色分别为经典的白蓝以及新潮的红黑，喜欢大车厢跟采发感的朋友们可以好好考虑一下啦。说完新车资讯，来聊聊 MotoGP 场上的各种 rumor 吧。在开始之前，要先让大家看看这张图，22个格子里面只有4个名字，也就是说2023年已经确定有车骑的车手只有4位，加上 Suzuki 因为财务问题决定要退出 MotoGP， 场上的位置变得更加稀少。在不确定2023年是否会有新车队加入之前，还没有新合约的各路车手们都得竞争这18个位置。而近年 GP 场上具备碾压独走能力的车手越来越少 ，Moto2、Moto3 也不见怪物新人诞生，因此场上经验丰富且实力坚强的车手变得更加重要。例如 Suzuki 的 John Mir 就有可能取代实力不差但转队至今未有丰厚战果的 Pol Espargaro。加入号称车很难骑的 HRC 厂队，同队的 Alex Rins 则与 KTM 密切详谈，同时也与场上所有的车厂接洽，显然不想放弃任何继续留在场上的机会。而说到本田的部分 ，Marc Marquez 的合约还很久，小一的厂队位置不保也不是新闻。卫星车队 LCR Honda 阵营则有可能出现异动，例如近期在 Moto2 崭露头角的小梁兰。就有可能取代中上贵金在 GP 的位置。至于表现黯淡的 Alex Marquez， 车队经理表示将在今年6月决定他的去留。而人车众多的杜卡迪阵营方面 ，Francisco Bagnaia 早早签下新合约，最起码会为红军效力到2024年。然而 Jack Miller 的位置就成为了第一家阵营的争夺热点。Gresini 车队的超新星 Enea Bastianini， 卫星车队的 Johann Zarco、Jorge Martin。同样也对那套专属的红色皮衣虎视眈眈，都有可能升上场队取代 Jack Miller。不过 Viva Miller 可不是省油的灯。根据最近的访谈来看，继续留在杜卡迪场队的可能性并不低。至于 VR46 的 Muni 车队，不是学院出身的车手，恐怕想都别想。而雅马哈阵营部分，大师兄 Franco Morbidelli 继续边养伤边比赛，虽然表现普通，但好歹合约在手。而 Fabio Quartararo 目前则是开放合约的状态，究竟是继续在山叶效力，或是出走挑战自己，都是近期的重要看点。KTM 阵营方面，除了 Brad Binder 之外，其他车手在2023年都是暂且无合约的状态。但是 KTM 旗下还有一大堆 Moto2、Moto3 的种子选手可以用。目前效力 KTM 车队的 Miguel Oliveira、Remy Gardner、Raul Fernandez。如果成绩不稳定，表现不如预期，被新人换掉也不无可能。但是照车手对 RC16 的评价来看，或许车手的因素少了一点，换掉这些人真的有差吗？最后则是近几站大放异彩的 Aprilia 厂队 ，Alex Espargaro 骑着 RSGP 大杀四方，也让 Aprilia 正式与研发优惠说再见。然而战绩让人折服的大一，却因为签约金与 Aprilia 瞧不拢。究竟这间意大利车厂会不会出现"你会赢是因为我的车强啦"的大头症呢？让我们继续看下去。而 MotoGP 官方也在最近正式宣布，要将 Rossi 使用的46车号正式退役。然而 Rossi 本人对此是抱持反对意见，认为不应该对他做出特别待遇。如此大气的发言，反倒更让人尊敬。而车号退役的仪式预计在5月28日于 Mugello 站举行。喜欢 Rossi 的车友们，快穿上你整套的 VR46 服装，一起纪念这伟大的一刻吧。Suzuki 在 MotoGP 是来来去去好几回，隔壁棚的 Kawasaki 在2008年退出 GP 之后，则是铁了心只专注于市售车市场。而最近 Kawasaki USA 发表了2023年 KLX 300SM 以及 ZX6R 的新色，不过新色不是重点。重点是 KLX 300XM 依然没有配备 ABS 系统，碍于法规因素，虽然可以引进台湾，但不能验车领牌。
而 ZX-6R 的部分，由于2023年式的详细规格还未释出，如果排污还是维持 Euro 4的设定，那就很有可能无法引进。喜欢 ZX-6R 的朋友们务必密切注意，以免捧着钱却买不到车呀。1986年上映的经典空战电影《捍卫战士》，在经历了30多年后，终于拍出续集《捍卫战士：独行侠》。而时过境迁，队员换了，飞机换了，唯一没有变的只有阿汤哥那帅气俊俏的脸庞。就连那台追逐战斗机的摩托车，都从当年的 GPZ 900换成了能轻松突破300公里大关的 Ninja H2。而 Kawasaki USA 也没有放过这个靠情怀赚饱饱的机会，推出了 Kawasaki 与 Top Gun 的联名 T。这次共有2个款式，其中一款有着大大的 H2 车头。另一款则是 H2 及 GPZ 900的梦幻共演，不管哪款都帅到不行啊！不过目前 Kawasaki USA 的商城还显示 Coming Soon， 想买的朋友记得密切注意哦。最后一则新闻，哈雷的电车品牌 LiveWire 在上周发表了新车款 Delma LE， 这款新车以加州的地名 Delma 来命名，从源自 XR750 的 Flag Checker 风格造型，以及霓虹灯般的车身条纹彩绘来看，确实是很有加州沙滩的感觉。而 Delma LE 采用 S2 Aero 模组化平台，可以透过更换模组化的零件，达到快速开发新车型的目的。而这次新车的最大马力来到80匹，0到60迈加速只要 3.5 秒，单一次充电的续航力更能达到160公里。听完是不是很想买呢？不过车名后面的 LE 指的是 Limited Edition 的意思，而这款新车在上市后没多久就卖光光啦。本周的小老婆周新闻就到这边，感谢各位的收看，我们下次见，拜拜。